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出品，头陀渊、小桃红为您播讲，陈东创作的《遮天》，后期制作小白菜。第558集。江家人也长出了一口气，终究没有打出圣炉，不然的话神城必会被抹平，将引发轩然大波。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天地间才归于清宁。然而神城内的修士却难以平静，一个个都无比的激动，两件大地圣兵对峙，差点就打穿天地，毁灭这里的一切。所有人都一阵后怕，恨不得离开，逃离而去。可是呢，神城被震封了，没有人能够离开。在这样一座恐怖的城池中待下去，诸多修士莫不觉得浑身发凉。在这个清晨，叶凡开出了第二剂药方，他取出一个白玉瓶，打开后清香漾出，不过并不多么浓烈。这是什么呀？天地奇珍，可取其精华。叶凡自己都不知道它是什么。他第二次切元天师留下的神藏石，除了得到一枚紫色的石胆外，还有一些疑似神果融化后的液体。江云接了过去，认真观察后动容，蕴有无尽生机，比神泉更深。什么？旁边那些老人闻言皆惊，一起观看玉瓶中的晶莹液体。这莫不是某种天地奇果的汁液？在场的人都不能认出，最终决定将其炼化，取其精华与生机，注入江太虚的身体中。接下来的两天，神城很平静，无人闯化龙池，所有不是高手都似被大地圣兵震慑住了。诸多修士逐渐安心，继续地追查叶凡的下落，想要将他搜出来。尤其是袁术古世家的人最为上心，欧阳叶神目如点，几次走到化龙池附近都心有疑惑。朱圣子与朱圣女遣出大量人手，几乎快将神城翻过来了，却依然一无所获，没有任何办法。他们无论如何也不会想到，叶凡躲在了城中防守最严的化龙池中，纵然是有人知晓，也根本没有胆量去闯。两日下来，江太虚的身体虽然还是很干枯，但是却多了一丝生机，不再像先前那么死气沉沉，形如一段槁木。见到这一情景，所有人都大喜，老神王或许有救。在场的老人看向叶凡时全都露出和善之色，他们心有感激。也许可以动用神药了，我去天妖宫相商，将那麒麟种子取来，就怕有人吃几道兵器在那里伏击呀。有一位老人露出了忧色，敌人手中有一件大地圣兵，如果走出化龙池，没有恒宇神炉守护，纵然是大能也要饮恨收场。无需神药种子，我有第三剂良方。叶凡取出一个小瓶，还没有打开，地宫就充满了芬芳，许多人一起望来。这是神药精华。叶凡吐出这四个字，这些老人当场石化。他将小瓶递给江云，打开的刹那，醉人的芬芳一下子勾动了所有人的心神，让人近乎沉沦与迷失。真的是神药？在场的人来自荒古世家，都有非凡眼光，刹那就判别出了真伪，确认这是神药无疑。所有人都呆住了，几乎不敢相信。这是真龙神药咳出的精血，可惜未能将其本体抓住，我不知他能飞天遁地。叶凡很遗憾向在场的人解释，一群老人瞠目结舌。你发现了一株神药，还曾捕捉过？神药是什么？它是天地间的圣物，纵然是太古前也难以发现几株，早已经绝迹了。
朱圣地都没有一株，根本寻觅不到。在小瓶中有九条小龙，金光炫目，栩栩如生，跟活着的真龙一样，非常的神奇，芬芳让一群老头子都一阵沉醉。一群老头子近乎颤抖，九滴神药精血也许可以让老祖复生啊。他们对叶凡施大礼，全都无比激动。诸位前辈不必如此。叶凡躲向一旁，普天之下除却七大生命禁地，真的没有一株太古神药了，这种大恩难以为报。一群老人拜谢，还是赶紧将神王前辈救活吧。对，赶紧炼化神药，不能久存于世，绝不能浪费一丝一毫。这些老人神色无比的郑重。九名老人上前，从瓶中射出九条炫目的小龙，各自吐出一道先天神光，分别烙印进一条小龙内，向江太虚打去，馥郁芬芳。九条小龙缭绕在江太虚的体外，如九条真龙在化形，跟有生命的活物一样，极尽通灵，让那干枯的身体都生出了晶莹。所有人都惊叹，太古神药果然神妙，内蕴不死物质精华，可以生死人肉白骨。这一晚我们要小心呐，我总觉得会发生什么。江云提醒，所有人心中都凛然。这几日神城每到夜晚都冲天血气贯穿天地，像是一条条大龙升空，可想而知来了多少恐怖人物。如果有人携大地圣兵再来，那些人闻风而动，将是一场恶难，老神王多半会被杀死。不祥的预感成真，这个夜晚江家所有人都感觉到一股恐怖的气息铺天盖地贯冲而来。神城内所有人都被惊住了，只要抬头就可以看到一道道冲天的龙形血气全都汇聚到了化龙池。神城内恐怖人物都出动了，一道道血龙无比粗大，贯穿天上地下，气势磅礴，神力如汪洋在汹涌。每一个人都像是一尊永恒的神炉，气血旺盛，熊熊燃烧，直达苍穹，强大到让人颤栗。这些人绝对都是圣主级的人物，甚至更强，聚在一起血气如海，近乎沸腾，让神城都摇动了起来。他们要杀神王江太虚，不允许他复生，今夜要展开雷霆万钧的一击。这些人彼此并不知道是谁，完全是一种感觉，一起走到了这里，将要共同出手灭掉昔日的天纵神王。轰的一声，恒宇炉复苏，万丈光芒直冲霄汉，整座神城都一阵抖动，黄血赤金交织出大道治理，铺天盖地。此刻他上动九天，下动九幽，成为天地唯一的一尊圣炉，压盖一切，是为永恒神物。古之大地圣兵复苏，无上神威汹涌，如大江大海奔腾咆哮，似红日坠空撞击大地。可是很快另一件大地圣兵也复苏了，抵住了恒宇神炉，若亿万星辰陨落，满天都是炫目的光芒。神城上空仿若有成千上万道银色的大河在奔腾，古之大地的圣兵在复苏，彼此在不断的对抗，撼动了神城，震动了苍穹。真龙一样的气血冲霄而上，一道又一道缓缓移动，逼近化龙池。一群来历不明、实力恐怖的绝顶高手终于要动手了，要击杀神王。可叹神王江太虚昔年英姿伟岸，雄视天下，没有人敢挑衅，而如今却被人打上门来，要灭他性命。四千多年前，风采无上的神王
今昔对比，暮年如此，不得不说是一种悲凉。英雄不许人间见白头。